鬼影来去无影踪，灯火明灭起一风，又到了每个礼拜一来自冥王星的鬼灯奖。因为第一段的故事太精彩，我就不加废话，请请王瑞德大哥一起采访的他。每一个行业都有它的伦理，那么在我们社会记者界里面呢，也是一样。那么有一位年轻的这个菜鸟记者啊，小蔡，非常幸运的遇到一个很照顾他的一个老前辈，所以他对这个前辈呢非常的敬重。辗转这样过了一段时间了以后呢，那么小蔡从社会记者，那么被调到其他的路线，所以有一次，小蔡那么接到公司的这个命令呢，直接到海外去做长达2个多礼拜的深度采访。那这也是飞了很远，飞到先飞到欧洲，后来又回到亚洲，最后大概在1个多礼拜以后才回到台湾。所以呢，他没有时间去关切太多我们台湾发生国内的相关的新闻。有一天在家里从事这个相关剪辑，到一半半夜的时候，接到师父打来的电话。那么师父说，我心情很不好，非常不好，你能不能现在陪我去看一个朋友？那可以啊。但是呢，师父要他陪他去的地方很特殊，为什么呢？不是在餐厅，不是在朋友的家里，是去一个公墓的纳古塔。为什么呢？在电话里面跟徒弟讲说，其实啊，这个在你离开的时候，我很要好的一个黑道大哥啊，因为本身癌症的关系，口腔癌，他过世了，然后当时很风光。然后呢，很多道上的朋友来，几千人来送他，可是啊，这些送的人有的是虚情，有的是假意，所以呢，我选择在他已经入塔一段时间了以后，今天又心情很不好，所以想去看他，刚准备一些这个他喜欢吃的一些烧鸡啦，一些鳗鱼啊，烤鳗鱼啦，然后你帮我准备一些，那我们等一下在哪里等，然后你开车来载我。后来徒弟就去弄，想方设法去弄了这些东西了以后呢，开车去载自己的师父。师父上车了以后呢，看着这些东西很好，那我们现在就朝某个公墓前进。然后两个人呢，就由徒弟由师父带着到纳古塔那边把东西摆下来，然后呢，就由这个师父啊，就对着有相片的这个纳古塔这个黑道大哥讲话，就是说，兄弟啊，这个我们相处了几十年啦，你看今天准备了，叫我徒弟准备那么丰盛的东西来，我没有骗你啊，我也没有这个黄牛啊，我说过有我一份一定有你一份，你放心，就算死了都一样。然后这徒弟就想说，奇怪，那个师父为什么这样讲呢？反正也不管他，他叫他拜他就拜这样子。然后就在那边记不记得讲了大概1个多小时啊，快要4点多，眼看着等一下5点就要天亮了。然后呢，徒弟就跟师父讲说，哎，塞呀塞呀，差不多了啦，差不多了啦，那如果你那么有心的话，我们下次再来没关系，那快天亮了啊，快回去了，我那个东西都还没有处理呢。那么好吧，那师父就跟他说，好，那你就在这边收东西，我在前面等你。那么师父就往前走，那徒弟就把它收一收收一收，然后就往师父的方向走过去。早年的时候，一些纳古塔呢是直接啊，那个里面是放骨灰坛，那么为了方便大家分辨起见呢，是每隔除了有小小的编号之外，直接把这个往生者他的相片，那么就直接贴在外面。那么这个徒弟呢走一走走一走，走了大概10几步了以后，因为他没事这样走一走就瞄一下，太可恶了！师父说，什么事啊？塞塞，你过来快！太可恶了！这个纳古塔是在开玩笑吗？怎么把你的照片放上去呢？名字一样，岂有此理！这么大的玩笑，纳古塔怎么会搞错？这其中又有什么典故呢？你过来快！太可恶了！这个纳古塔是在开玩笑吗？怎么把你的照片放上去呢？
名字一样，岂有此理！那师傅往旁边跑过来看，啊，真的是我的相片哎，也是我的名字。然后呢，这个徒弟非常的生气，他那时候是反生气，他没有想太多，他说怎么可以做这种事情呢？这是谁的恶作剧啊？我还一点没办法说，怎么可以这样？就咒我的师傅死掉。然后师傅就很惊讶，很心慌，然后慢慢退。他们是在高楼层啊，当退到栏杆的时候，师傅突然间跟徒弟讲说：“不会吧？难道我真的死了吗？”然后他的徒弟说：“啊，塞你去什么神经啊？你乱讲话，干嘛乱讲话？我们白天回来一定要给他好看。”然后呢，没想到紧接而来，他的师父突然间转过身去，就用非常快的速度越过了那个围墙，绊了就下去。他吓了一大跳，徒弟赶快下来。天哪！放下去了以后呢，嘣！他的师父骨头都已经断掉了，那个断骨都已经穿刺过来。然后看到他的脑打开，那个碎裂了以后，那个脑掉了一点点出来，啊！大叫，塞塞！大叫，然后。怎么会在我面前发生这种事情，跳楼自杀呢？怎么会这个样子呢？就没想到，当他看到这个时候，非常非常颤抖、非常生气的时候，突然间，从这个师父跳楼的两边啊，突然间用非常快的速度，各来了一个身高大概不高，大概一公尺多，一个全部穿白衣服，一个全部穿黑衣服的人，快速的接近他师父这个地方。突然间袖子一抖，两个人各拿出了一个链子，链住他师傅，咻的就带走了。他在上面看师傅不见了，赶快跑下去，搞什么鬼啊？到底是搞什么鬼啊？最后他在现场打了通电话给他跟他师傅都很熟的一个老刑警，问他说，我在这边发生这个事情，到底是比赛棒，到底搞什么鬼？老刑警跟他说：“你不知道你师父死了吗？啊，我师父什么时候死的？我怎么不知道？哦，没有人通知你啊，可能是因为你没有跑这个路线啊。你师父在六天多以前，啊，因为他所有的家当，所有家里面所有的现金、珠宝、首饰。”所有值钱包括古董的东西啊，都带他出去跑新闻的时候，他的这个年轻女朋友呢，跟黑道的小混混把他全部都卷走。所以呢，等到你师父回来的时候，有打电话告诉我们这件事，他一个人就坐倒在这个地上，把整罐洋酒拿下来喝，一直哭。我们所有人都只能劝他才去仁安乐，感情的事不要勉强，算了，没有关系。然后呢，大家还要陪他，他说不用不用不用啊，睡一觉就好。就没想到等到大概快接近12点多的时候，我们接到了电话，你师父直接从他住的大楼往下跳。他跳下来的时候呢，一只手断了，骨头穿刺出来，然后他整个脑因为受到重击啊，所以脑破了。一半的脑也掉出来，现场死掉。啊，因为家属很低调，所以到现在都还没有办告别式。我不知道你不知道啊，可能没有人告诉你啊。原来啊，你师父生前常说啊，如果这时候徒弟在身边就好了。所以头七那一天，没想到他还是回来找他最心爱、最信任的徒弟。在演艺圈那个几个称我为康哥的后辈，头七就别来找我了，太沉重，太无聊，就是要沉重，口舌之快，真的。哎，马姐，我今天要分享这个故事呢，这个 A 先生他呢是在一个家具设计师。
那因为他觉得他的工作要花很多的脑筋，所以他呢休闲活动就喜欢做一个非常放松的，不要用脑子的。所以他很喜欢跟朋友去钓鱼，他觉得钓鱼最棒的吧，鱼竿放那边，人就可以放空，就变姜太公了。对，就享受这个自然的环境，这愿者上钩嘛，他就觉得这个是他很喜欢的一个休闲活动。那大概3个月前，有一次他得了一个重感冒，就是他去钓鱼回来以后，可能这个海风吹的啊，他就感冒。吃了3天的药之后呢，不流鼻涕了，不咳嗽了，也不会在这个所有的感冒症状都没有。可是只有一样，他是没有办法消除，就是他头很痛。当他头痛的时候啊，就会冒冷汗，冒冷汗之外，那个冷汗非常非常多，会多到那个把他头发弄湿。他的朋友就会认为说，你是刚去洗脸了吗？因为洗脸泼水是不是前面头发会湿湿？可他去医院检查了半天，都查不出他为什么头痛，而且为什么那么痛，而且痛得这么奇怪。他从来没有说感冒过后还有这么严重的后遗症的。后来有一天，他的主管呢就跟他讲说：“哎，我觉得你很奇怪，你这最近你都是这样。”他已经在病了2个礼拜了，都是这么痛，而且痛的次数越来越多。他说：“我觉得你是不是有什么被什么干扰啊？”这个 A 先生呢，他听他的主管这样说，他也觉得蛮有道理，那不如就是试试看。所以他那一次呢，就跟他的朋友约好，请他朋友带他去他朋友的当义工的那家妈祖娘娘庙。那庙公看到他的时候呢，就说：“你最近是不是一直觉得你很冷？”他：“对啊，我很冷，尤其是他每次头痛完，头发也湿的时候，他就觉得他好像全身衣服都湿了，那他就会觉得很冷，很不舒服这样。”那个庙公说：“嗯，不是你的问题，我觉得我看到你的后面有一个湿湿的身影贴在你的后面。”阿舅也有，就贴得很近，贴在他的后面，所以他觉得他整个背后都是冰的，都是湿的、冷的。他就说：“你是不是有去过什么地方啊？这个感觉是贴在你背后这个湿的，这个湿淋淋这个灵贴你没有很久，应该是最近才发生事。”他说：“对对对，我之前都有跟朋友去钓鱼，那他是海钓，而且是晚上，大家租一个船就到外面去。”他说那一次他发生了一件事情，可是他并没有觉得有什么啊。好，他说他们在钓鱼，钓钓钓，他突然觉得说他的鱼钩子有动静了，那就一定是有钓到东西了嘛。他就很高兴，就要开始收线嘛，啊，把它收回来。收回来，当这个靠近的时候，他就觉得这个非常的沉重，可能很大一条鱼。他们就在那朋友就跑过来帮他一起拉呀收啊这样子。拉过来的时候，他们才看到飘过来的是一个人。就吓到怎么那个就开始赶快打电话回那个海军署告诉他们说他们钓到了一个人哈，那要该怎么处理。他们就说那你们不要动，他们现在马上过来。好，后来海军署就过来接手，就把这个人捞起来，就放，可能就怎么处理，他们要去处理，他们就不知道了，他们就吓坏了，就不敢钓了，就回家。可是那天呢，他并没有觉得心里有什么怪怪的，因为他觉得他做了好事嘛。他把这个人捞起来做了好事，所以他并没有觉得怪，也没有在意。但是就从那一天钓完鱼回来之后，第二天、第三天他就开始生病了。他现在回想起来就说：“哦，那是不是因为那一件事情？”那这个庙公就跟他说：“应该是因为你从海里面帮他捞起来，那就是一个湿湿的一个人形啊。”哈，他但是我其实没有感受到这个贴在你后面这个湿湿的这个灵啊，他有太大的恶意，没有太大的恶意。但是他给我的感觉是，他很想你再去看看他。可能你的头痛，好，你现在你的头痛这些问题，可能你去看看他，这个就会找到答案。这样，他就去打这个电话去跟着那个警察说，警察也真的很帮忙，就说好，那如果是你现在这么不舒服，那你其实也是当初你是做了好事，那这样好，就帮他安排可以去探望一下这样。因为庙公也暗示他说，如果你把它勾起来，是不是你的钩子没有拆下来？好，所以你的头会痛。那你去那个宾馆的时候，你看一看他的头有没有你的钩子？好，庙公的暗示是这样，那他也来照这样做做看，就人家就帮他找，找到说真的在他头发里面找到一个钩子。就他的钩子可能勾在他头上，没有拆下来，可能他们自己说没有太仔细。好，把钩子拆下来是要把头发拨开，把钩子拆下来的那一刹那，他发现这个人的头皮上有一个胎记，一个很明显的一个胎记。他看到那个胎记以后，他刚开始就愣了一下，
然后又觉得这个胎记好像在他心里是留下印象的，觉得好像似曾相识，又好像在哪里看过。可是他也觉得反正就哦，那钩子拿下来应该就没事了，所以他也没有再多想。好，可是那天晚上他回家之后呢，他就开始一直脑子一直不停地浮现那一个胎记的形状，一个蛮奇怪一个红色的形状。那后来晚上做梦，他就梦到他小的时候在他们眷村里面玩呐、啊、什么的，那有一个小孩，有一个小男生头上有那个胎记，他就想起来了。原来他小时候住眷村的时候，他们有一个就是附近的一个小男生头上有那个胎记，他就很好奇，第二天一直也没办法忘记这件事，他就打回家给他南部的妈妈，就跟他妈说他最近碰到了一些怪事哈。他说妈，那你知不知道那个，比如说那个是 B 同学哈，那 B 同学现在在他过得怎么样啊？哈，他们家现在在哪里？虽然他们眷村改建了，大家有的搬走了，可是。这那个 B 同大家眷村还是有配给他们房子，也都在附近这样。他妈就说哦，他们还住在那个什么什么地方啊，那你去看看他现在过得好不好，因为我梦到他我也觉得有点奇怪好奇这样。后来他妈也是觉得说哦，好啊好啊，就打电话去跟这个 B 同学的妈妈在聊天，就也不好意思说多说了，就开始寒暄，然后说啊，你儿子好不好啊，在台北工作什么什么什么。这个 B 同学的妈妈就说哦，我儿子很好啊，他也很乖很孝顺，他这个几乎天天都打电话回来的，可是最近不知道为什么他也在工作事业太忙，他有两个礼拜没有打电话回来了。妈妈就跟 A 先生讲说哎，我昨天打电话给 B 同学的妈妈， B 同学妈妈说他两个礼拜没有联络了。这个 A 先生就打电话给那个警察，跟警察说哎，我那天我就看到那个他的那个胎记好像是我小时候的朋友，就告诉这个警察说要不要往这个方向去找一找，就到他台北的住处去开门，因为他是独居，才发现他也待了两个礼拜没有回家了，才开始找他的线索。那不然就叫他的南部的亲人上来认一下，因为现在找到一个这样的很像的来认一下，就他妈妈上来一认，看到他胎记就说是他，哭得很伤心。可是为什么这个 B 同学这个 B 先生会掉到海里去淹死，现在还在查，因为这个事是在三个多月之前的，现在还在查。但是自从呢，这个 A 先生他去找到了帮跟警察联络，查到了这个 B 同学的身份之后，这个 A 先生的头痛就从此没有再发生过。嗯，是不是很悬的一件事？而且是。怎么会绕了个大圈圈？最后原来是他小时候的朋友，而且还被他勾起来。对，还被他勾起来，好像就说就是要他要他的朋友，对，让他亲人把他找上来。好，接下来这位不得了了，哇！以前从那个丸子出发，不用再讲到那边去。然后呢，反面韩一帮家族，别讲太清楚，不用讲那么清楚。演艺圈的风流史有？没有没有没有列表，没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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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哇塞！他在等你。阿明是一个很认真在上班的一个朋友，他很认真工作的一个人。那这几年他想说他要还想再升迁，所以呢他就想去再攻读这个研究所，所以他就去报名了这个在职进修班的这个研究所的补习班。有一次呢，他刚好隔了一段时间没有去上课，然后等到他再去上课的时候，哎，他发现，哎，这个老师换人了，不是他之前上课的那个女老师。下课的时候他就问旁边的同学说，哎，奇怪，这个为什么突然间换老师了，那个女老师呢？然后同学就是也是那种不太知道为什么，只说就是听说是因为老师这个女老师生了重病，然后就往生了，走了这样。然后阿明心里只觉得说有一点点难过，但是也没有多想，因为也不是说很熟的一个老师。那因为他的工作很累，有的时候他就把眼镜拿下来休息一下，他就不要一直让看着黑板，你反正听课用听的就好了。他视力很不好，他近视很深，所以他眼镜拿下来看都很模糊。他每次眼镜拿下来之后，就会发现，哎，台上就是老师旁边多了一个助教，而且他因为很模糊，但是他只依稀觉得这个助教应该就是个女的，感觉就是个女助教这样子。那他也没有多想，所以他就哎呀啊啊，今天女助教来了，继续他就啊停停停停啊，眼睛休息够了，把眼镜戴起来，一看哎，女助教又
都不见了，不剪辑。他想说，哎，这个女助教是不是就是进来只是一下子，然后可能就出去进来看一下而已？他隔天一早去上班，开会的时候呢，他旁边坐了一个女同事，那个女同事他们认识很久了，就叫小美啊。他发现那天小美坐在他旁边的时候，他们在开会，可是小美坐在旁边一直在打嗝，一直就一直在打嗝。然后阿明转头就想问小美，小美说你怎么了？时候他一转头，小美就会很自然的就是离阿明再远一点点。等到开完会之后，阿明因为一些公事上的事情要再去找这个小美，他到了小美的位置旁边的小美一转头看到他，就立刻摆出了就是你不要过来，你不要过来。一边摆这个手势的时候，一边还有点想吐的感觉，然后就叫阿明走，叫阿明走。那因为办公室旁边有很多的人，阿明就觉得也很难看，他就回到座位上，他就传了一个简讯给小美，问小美说：“你今天是怎么样？你对我有什么意见？为什么看到我要这个样？”哎，这个小美也都没有回他。那一直那天上班，到下午要下班的时候，下班之后阿明又要去上课了。阿明开始收东西，收完之后准备要离开的时候，哎，手机响了，小美传简讯来。小美传简讯来说：“不要去，他在等你。”阿明想说：“不要去，他在等你，你在跟我讲什么东西？”而且其实阿明早上到现在他的气还没有消。他就没有理他，就简讯关了，就上去，就包包就拿了就走了，下楼。他这一天准备要骑车去上课的时候呢，他的车子不知道为什么开始爆冲，摩托车爆冲。然后阿明眼看前面就是十字路口了，而且他是红灯，他一紧张就用力压他的刹车，不压还好，一压刹车整个车子打滑，他人就飞出去。飞出去呢，还好的是那边是刚好变红灯，所以对方的绿灯才刚亮。一台车过来，阿明飞过去之后，刚好只插到那一台车的车盖，撞到一点点就是落地，没有到很严重大伤，但是摔到地上的时候，阿明是大字型躺在地上，然后很痛，同时他的眼镜因为这个撞击，所以他眼镜也飞掉了。那模模糊糊之中，有一个女的就凑到阿明的旁边，看着阿明，然后叫了阿明，然后阿明回头看那个女的，那女的突然间就说了一句：“没死，真是太可惜了。”然后讲完这个话之后，那女的就从阿明面前消失。这时候刚好旁边有其他的路人过来帮忙，就把阿明的眼镜捡给了阿明。隔天他去上班，上班的时候呢，一到办公室，大家看到他就说，就问他怎么受伤，说没有，就出点小车祸这样子。又经过这个小美的旁边，小美一把抓了阿明，就冲出去办公室外面。他们办公室外面刚好有一间庙，小美就抓着阿明就冲到了庙的里面。一到庙里面，阿明说：“你在干嘛？”小美只回头就先看阿明的后面看一看，因为他们在庙里面。小美就说：“哦，还好还好，没有跟来。”然后这时候小美就跟他说，其实小美自己是一个有阴阳眼的人，从昨天开始她就一直看到阿明的背后跟了一个女的，然后那个女的呢充满了很大的怨念看着阿明，而且那女的脖子这边有一条很大的撕裂伤这样。阿明后面那女的知道小美看到她的时候，就还一直恶狠狠地盯着小美，意思就是说你不要来捣乱，你不要来管闲事。最后小美真的受不了了，她觉得接下来这个状况会越来越严重，所以呢她就把阿明带到了这个庙里面，然后请这个庙里面的庙公希望可以帮阿明化解。那这个庙公一来一看啊，不得了，他就跟这个阿明说，这个女的原来就是阿明那个补习班的女老师。那为什么会跟着阿明呢？其实这个女老师，她不是因为生了重病往生的，她是因为其实在班上的时候跟班上的一个学生
发生了师生恋。那因为这个女老师本身是有老公有小孩的，这个事情一爆发开来，学生跟老公都不要这个女老师了，这个女老师这个太难过，一直太悲伤，于是就上吊自杀。那自杀之后呢，这个女老师还常常跟着这个她外遇的这个男学生一起来到这个补习班。那好巧不巧，就在那几天的时候，阿明把眼镜拿下来的时候，抬头他看到了那个女老师模糊的影子，他就一直看着那个女老师。所以那个女老师一直希望从阿明身上找到一个交替，然后来报复。所以在这个师父帮忙化解这件事情之后，这个女老师就再也没有出现了。哎，那你现在就是怎么样？你不要，没有，我问你啊，就是你现在看到我没有去补习，你看到的事情你有告诉大家吗？我没有看到什么事，你没有看到吗？我没有看到，我没有看到，我没有看到，还不能讲的，不是，还是看到了，你不要这样，他会以为我有没有啦。来。觉得这个补习班故事比较恐怖的，真的，请亮灯。哎，过关，来，有过关，过关就表示有看到，没有看到，真的没有啦，没有啦，没有。这怎么吓人呢？灵异大问号，今天是由钟豪先生来投稿，请聊。哎，钟豪，好。Hello， 大家好，我是游宗豪。那今天带来一张，我要投稿一张照片。那这个呢是我的那个一个好朋友，从小到大好朋友。那他姓翁，那这是他妈妈出游的照片。那这上个月呢，他去那个垦丁的某森林游乐区所拍，跟一个那个百年的茄冬树所拍下的照片。直到后来回来之后呢，翁妈妈就一直觉得他头一直很痛啊，头晕想吐这样子。那去检查以前查不出一个什么原因，那于是后来我朋友就怀疑说，哎，是不是他们这次去垦丁玩的时候发生了什么问题，遇到什么东西这样子？那就去看翁妈妈手机里面的照片，那于是看到这张照片，他觉得，哎，忽然就觉得很奇怪，这边的地方，对，大家可以注意看，那他又把就是出现了一个人脸的形状。然后呢？超明显。后面我在仔细看的时候，我发现翁妈妈后面这个树洞里面，又有一个更具体的一个形象。对对对，又有一个更具体的形象。对，所以我今天想来就是想请问小娜老师说，她这个照片上是这个翁妈妈是不是受到这些，就是这个精怪的这个影响，然后呢，所以导致她就是身体不舒服的状况。朋友母亲身体开始不适，和这张照片有直接关联吗？他这个照片上是这个翁妈妈，是不是受到这些？就是这个精怪的这个影响，然后呢，所以导致他就是身体不舒服的状况。对，因为其实我觉得到野外去，尤其他是百年的老树，百年的老树，百年老树，所以其实有他们存在一点都不奇怪，不奇怪，不奇怪。也许他其实早就在那个所谓的树洞里面修行或怎么样，也有可能是因为上山的气候影响。所以回去着凉了或者是什么，那也有可能是因为这样子太近距离接触或者是打扰到修行之类的，所以才会产生有这种状况。那我觉得可以用很简单的方式，就是我们平常节目里面常在讲阴阳水加盐巴，稍微静静身，看妈妈会不会就恢复一点。但如果没有，就可以找个宫庙的老师简单做一下祭改，把身上的那个气场调回来就好。所以小阿师，这两位并没有针对这位女士有任何的针对性跟攻击性，对不对？没有，哎，只是她其实就是很内敛的在那边，对啊，存在着。那这个请她先用那个我们简单的方式先净化一下自己，净化家里也要哦。
那要记得方向要从家里面最里面开始往外。好，我再跟我朋友。对，如果还是不舒服，对，还是看一下医生。医生再看不舒服，这去公庙。这么激动，好吧？好好好，请坐。好了，接下来介绍这一位也是非常的厉害。早年呢读那个护专，转入我们那个演艺圈之后呢，来讲鬼故事要穿古装就奇怪了。来来来，陷入死亡山。这件事情离我很近，因为其实我现在还是有去安养院帮忙，因为我是本身是护士这样子。然后我有个同事，我就化名他叫小安，那他是一个非常尽责的护士。那他本身他妈妈是有在修行，然后他自己本身有点灵媒体质，或者是如果今天有什么大灾难的话，他可能在可能在发生事情前一两个礼拜，他会梦见这个画面。他有一次在做梦的时候，就梦见他好像某一个亲戚摔落到山崖下面，但是他就觉得只是一个梦，因为他并不是每一次就是有什么事情的时候他一定会梦到。然后有一天呢，他就发现他的那个家族的群组就传了他就是舅公的照片。那舅公呢，就是拍了一张是和大家也去登山的照片，然后就很开心。然后他那时候看到就想说，哎，其实就是舅公平常也是不会上传照片说哦他去哪里玩，然后今天想说哎蛮开心的。到晚上之后他就收到讯息说舅公还没回家，就人不见了。然后全家人就开始很慌，打电话就是去找他的队友，说：“哎，那个他们不是跟你去爬山吗？啊，人怎么没有回来？”然后他的队友就说：“哦，他们就是一起爬山。然后因为他的舅公还蛮年轻，大概五十几岁。然后他们就在桃园的山上爬到一个就是公寮，大家一起就休息。休息完之后呢，他就是内急想要上厕所，但是他就觉得不好意思打扰到别人，然后他就说。”啊，不然我先去上厕所啊，你们就先走，我一定可以追上你们，因为他是算这个团里面最年轻的这样子。他的队友就有留了一个无线电给他，说哎，如果你真的找不到我的话，可以用无线电这样。后来呢，他说队友说他一离开之后，山上开始起大雾，然后他们怎么打电话啊，怎么就呼叫那个讯息，完全就是没有人接。后来他们就去庙里面就问菩萨说：“哎，有没有什么指示这样？”然后神明就说：“你们要赶快去找，他现在还在，你们赶快去找。”隔天他们就是成立了那个搜山的那个救难队，他们就上去找，怎么找怎么找怎么叫都找不到人，然后大家都非常非常着急。然后我那个同事呢，他其实就是家里住在一个社区里面，那。除了他家之外，他的阿公啊，然后亲戚都住在那附近。他就说，大概应该是个第三天、第四天的时候，其实大家都非常紧张。这样，他就说，他感觉到他舅公回来，然后有附在他的身上，但是舅公不是附在他身上讲话，因为舅公没有办法讲话，他只能用笔跟纸写下他的状况这样子，然后跟他的阿公阿妈道别。所以他们就觉得，哎，这个是不是他真的怎么了？所以他没有再第二次去问神明，神明就说他已经不在了，人已经走了。然后他舅公就附在他身上说，其实那一天他们搜救队上来的时候，他有听到，他那时候还活着，但是他怎么叫？那些登山队的人或救难队的人都没有听到他的声音。他说他那个时候是因为他们不是到公寮休息了嘛，然后其他队员就先走了。那他上完要去上厕所，他心想说上厕所也不要带什么包包，他就把那个包包都放在公寮上面，所以他就自己去上厕所。但其实在出行的前一天，他脚就有点扭到，但他是因为他是一个那个这次办登山的一个主办人，所以他就觉得不行，他一定要去。然后他说他是有滑倒，但是不知道为什么他就走到一个地方都没有人，但他怎么样走都走不回去。而且他说他觉得有一个人在引导他，刚刚说他包包全部放在公寮那边，所以他身上没有任何的比如水啊或是补给品。然后他撑了三天，他们就决定说聊了之后就想说好，那就在这个周末
他们就在上山去找，去找他的遗体这样子。然后后来在 上山之后，他的舅公还有特别交代说，我那个朋友，我那同事要一起跟着上山，一起去找。第二次去上山之后呢，大家又找嘛，那其中一个救难队的小队长，他本身也是有在修行，然后他自己是在白虎爷的，然后他说他在上山的时候，他就是有虎爷跟在旁边，然后走走走走走，忽然之间虎爷不见了，然后他就觉得不能再继续走下去，因为他觉得很危险，所以他们那一次第二次上去的时候还是没有救到，所以他们就下山了。后来他们再去问神明，然后他的舅公就再次附身在他身上，舅公就说，他说有两个原住民用网子网住他的尸体，然后不让他走，他说要等到他变白骨的时候才放他走。那我刚刚讲到说，那个就是救难的小队长就是有请虎爷一起上来，他说他有看到那个虎爷，然后他说虎爷来的时候，那两个原住民灵体就走了，但是当虎爷走的时候，那个灵体又回来，然后他就是觉得，你知道家属那个心里很难过，因为其实这件事情是在一月初，其实这样，整件事情是大概还在一个月以内。神明说他好像走到第三个世界的空间，那因为如果你要等到他整个变白骨的时间，他们说他们抽签是说要等到春暖花开的时候，那在山上要春暖花开的时候大概是四五月，但是你觉得家属怎么可能能够接受，因为非常非常的痛苦。然后后来那个小队长就有去问那边附近的原住民这样，然后就去问先长老，他们就是说他舅公走到那个地方啊，是以前的一个族跟另外一个族在厮杀的地方，所以他们就觉得应该是在抓交替，但是大家现在都还在想办法，然后舅公依然在山上，然后他们心里面很着急，所以到现在其实对我来讲我觉得很接近，然后我也是想说能够寻求什么方法，如果大家知道的话也希望大家能够提供意见。哦，你今天是来真人哦？这是真人的。哦，那你要早讲嘛，这种消息我们很早就可以帮你放出去。哦，真的、哦？那我们还是要问一下 Junior 不是我。关于这方面我不了解，看到。来，觉得这个故事比较恐怖，请亮灯，一二三。我会被真人启示打败了，因为他来真人的。我是真头。他送的定情戒。我今天要讲的这个呢，是我一个干妹妹，她呢，就是去年要过年的时候呢，她就回乡下过年嘛。那她哥哥很疼她，哥哥有一个女儿，很小，大概上一年级。那姑姑就想说啊，好吧，那我带你们出去外面走走，就带到旁边去，就比较空旷的地方，就有操场的地方。哦，结果就是小子女的学校，好，小朋友就玩起来了。那我这个妹妹就坐在那边。也蛮无聊的，就现代人会常做的一件事就是手机拿出来就开始滑，然后他小子女就突然跑过来叫姑姑，那我这个妹妹就嗯，怎么了，发生什么事了吗？她说姑姑你好好哦，你带我们来这边玩，我要送你一个礼物，就她找了一个很像戒指的东西在我那个妹妹的手上戴下去，妹妹就问那个小子女说你哪来这个东西，然后小子女就说啊、哦，我在那边围墙下面看到的，我们就把它挖土的时候看到，就把它挖起来，我觉得很漂亮，就要送给姑姑啊，谢谢姑姑带我们来玩。那我这个妹妹就觉得，哎呀，反正小朋友嘛，就挖了一个东西送她，小朋友的心意就带着，她就说好好好，谢谢你。可是你想想看，在路边随便挖一个东西，其实也蛮毛的。要走的时候，那小朋友都走在前面，然后我这个干妹妹呢，她就把那个戒指顺手就丢了。反正小朋友不知道就好了，就把它丢了，因为觉得怪怪的，不要拿。然后回到家那天晚上，妹妹睡觉的时候，我这个干妹妹睡觉的时候，她就做噩梦。然后她也不知道为什么，她在睡的时候，她就觉得那个梦境里面好像有人被杀出来，好像是发生抢劫还是怎么样，让妹妹吓醒了，几乎没有办法很详细的把梦境说清楚。她说她只记得现场都是血，然后。有一个女生一直在哭，一直在那边叫，
他觉得很恐怖。然后我问他说：“那后来你怎么办？”他说：“他想，哎，真的很衰耶，大过年的就梦到这种东西。”他后来想一想，赶快去拜拜。然后隔天早上他就好，就赶快到庙里面去拜拜。突然来了一个老老的，一个男的就过来。那个老先生看着他，越看越看越就觉得那个眼神也不对了。然后他就对着我这干妹妹说：“你昨昏睏无好吼？”嘿啊。然后后来那个老先生又跟他讲说：“你哦，你今天回去吼，哪个睏的时阵做梦哦，人哪甲你讲要叫你答应啥，你绝对袂用阁答应啦。有听无？袂用阁答应，啊，若无你会出代志。”那我那个妹妹就觉得很奇怪，为什么这个老先生要跟他讲这种话？他也不以为意，他想说：“哎呀，时间也差不多了，好了。”他又手拜一拜，然后就回家了。那他睡觉的时候，他心想：门关了就好了，都不要去心里面，不要再想什么，放轻松去睡。但是他才刚刚要睡着的时候，他又做到相同的梦，又是一个凶杀案。可是这次他不是看到凶杀案，这次他是凶杀案的主角。他就梦到他莫名其妙被一个男人勒着脖子，越掐越紧，越掐越紧，他已经不能呼吸，然后他一直要挣脱那个男的，可是他越挣脱的时候，那个男人一手勒着他，另外一只手就拿着刀子顶着他。他就听到那个男的跟他说：“嫁给我，好不好？嫁给我。”那妹妹又心想：“反正随便啦，你只要松开手就好了，等一下再跑就可以了。”那我妹妹就想说：“哎，好了，嫁给你，嫁给你，嫁给你。”可是我妹妹刚回答他说：“好，嫁给你，嫁给你。”他才肯定的回答他而已。那个勒住的感觉马上就松开了。当他大口呼吸完的时候，他就发觉昨天小侄女给他戴戒指的那个手指头又胀又肿，你就可以很清楚的感受到好痛哦。答应婚事后手指头莫名疼痛，是阿飘准备要来提亲了吗？呼吸完的时候，他就发觉小侄女给他戴戒指的那个手指头又胀又肿，你就可以很清楚的感受到好痛哦，很胀，没有办法，但是确定没有东西在上面，他很害怕，就一直撑到天亮。他想不行，一定天亮后要再到庙里面去一趟。那天早上妈妈煮好早餐的时候，他在吃早餐，可是他的思维一直是昨天这个梦，他根本没有办法专心吃早餐，就坐在餐桌上，然后就傻不愣登的在那。然后小侄女看到我干妹妹坐在那，小侄女就跑过来叫：“姑姑。”然后我干妹妹就嗯，然后她就把姑姑的手抓过来，就给姑姑又套上了那个像戒指一样的东西。然后干妹妹就说：“你为什么要给我戴这个东西？”小侄女就很天真的告诉姑姑说：“姑姑，我不知道耶，昨天睡觉的时候有个大哥哥说这个东西要送给你呀，然后他放在我的口袋，他叫我今天一定要拿给你。”然后我干妹妹整个人傻了，这一切是不是就是因为这个戒指开始的？然后她早餐就不吃了，立马就冲到那个庙里面去，就去找昨天的那个老先生，因为后来知道那个老先生就是这个庙的住持。然后老先生就很生气的跟他说：“我不是跟你讲过呀，你在做梦的时候，有人跟你要求什么事，你不应该答应，谁让你要答应你？”他说这个戒指的主人，他生前就是一个恐怖情人。一听恐怖情人，那这个男生，这买这个戒指的这个男主人呢，他当初就是要跟他的女朋友求婚，然后希望跟那女孩子结婚，但是被人家拒绝了，而且女生就跟这个变态情人分手了。然后女方家庭不愿意他们两个继续交往，然后就把所有他送给女生的东西全部都丢掉，包括这个所谓的要结婚的戒指也丢掉。那这个男的很生气，就把这个女朋友给杀了。杀了他以后，他觉得他还不能泄愤，然后他就自杀死在这个女生的家庭里面。所以呢，一切一切的怨念呢，都还缠在这个戒指上。
那这个戒指就埋藏在土里，可是今天这个戒指被你们家的人挖起来戴在你的手上，所以这个怨念全部积极在这里，就帮他办了法会，然后超度了一下，三天之后这个事情就完全解决。是，小老师，当我们在跟神明这个讲心事或者祈福的时候，到底要不要讲出来？其实可以心里面很专注、很虔诚的描述清楚。嗯，那你没有办法说得很清楚，他就只能给你一个更大的范围。嗯，还可以这样。对，那到时候你就怎样算好？怎样？你可能会反过回来就会觉得你不准。为什么我问的答案是不一样的？其实差别就会在这里。嗯，想了解了哈，因为这个大家去庙里面有时候会有一些，尤其年轻人不知道该怎么办，今天交给你们。来，请投票。不然月老会很为难。对，月老。对，啊，你亮灯了吗？不偷投嘞。来，颁奖来。星星魔法波波枪，你一直不知道怎么用，我教你哦，就这样，你看吗？不是。好得了，谢谢，谢谢，请说，吓到。好，那个节目最后要跟各位讲，心存善念，多帮助别人，千万不要去害别人，因为对你会得到报应。今天谢谢大家。